亲爱的天父，求你赐福今天我们的崇拜。亲爱的主耶稣基督，求你用你的宝血厚厚的遮盖，让圣灵在这里做工。主啊，你知道我们需要的不是别的，而是你的自己。但是我们所追求的和我们所需要的往往是不一样的。我们追求的往往是你以外的一些东西，因为你看我们缺少的是你自己，需要的是你自己。但是我们从肉体出发，往往感到我们需要的世上的东西，肉体的东西，其他的东西，在你以外的东西。难怪我们的灵性是贫穷的。我们追求外面的一切，人都在追求外面的一切，全世界的人都在追求你以外的。主啊，如果基督徒，如果我们今天听了一道，认识了你，还是追求其他，我们看到世界上没有一个人没有一个人因着所得到的一切真正的得到知足。没有得到之前，他们觉得这些东西是他们的需要，但是得到了之后，他们才感觉到，他们觉得这一切都是虚空。主啊，求你改变我们的心，改变我们的想法，改变我们的眼光，调转我们的脚步，调转我们的心。求你叫我们的眼睛转眼不看虚假，使我们的心转向你。只有你是我们的需要，你是我们的满足。你的仆人保罗自从他在世界上各方面都是成功的，都是非常成功的。但是自从认识了神的儿子，他为了追求基督，丢弃万事，看作粪土，甚至晓得与主一同受苦，效法主的死，来追求基督的生命，忘记一生无论做了什么，并不敢认为自己得到了，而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直跑。既然不觉得自己有错，也不以此称义，只说判断的乃是主。时候不到，什么故论断，使他一生不懈，努力的向着标杆。说在完全人中也应当这样的追求。如果有人在什么事上存了别样的心，谁也必以此指示我们。只是到了什么地步，你们照着什么地步。
这上人都在追求世界，上人都在追求肉体的事，上的人都在那死亡的路上，追求虚空，走向虚空的路上。你一次呼唤我们，你借着我每一次的分享你的话语，我们都会透过你的话语听见你的呼唤。求你除去我们的悖逆，因为那些悖逆是导向虚空、导向灭亡的。主爱世界的人，这世界上太多，并不全。如果我们要爱世界，我们哪像神的儿女，我们再普通不过了。今天我们成为上的儿女，这注定了我们是不平，我们的人生不平常的。我们使我们的生活使我们在你面前活得不一样，活得合你有份儿。这使我们成为永生上帝的儿女，多大的恩典和福分！求你除掉我们里面一切的愚昧，让我们认识神的儿子。今天愿你再一次呼唤我们的心，愿圣灵在里面做工，改变我们的心，也求你使我们愿意降服在你的面前，愿意不顾一切的放下一切来追求你自己，其他的都是暂时的，只有你是永远的。只有让我们活的天天活的都有永恒的价值和意义。主，只有你改变我们才能改变，求你使你怜悯我们。我们身上一切不符合你的，都需要你来拯救，你来改变。我们愿意让你来改变，我们愿意愿意拿去我们的一切不当有东西。求你不要顾及我们的感觉如何，求你只要成全你的旨意，把我们每一个人都降服在你面前，愿意不顾一切的爱你，听你的话，遵行你的道，接受你的造就，接受你的纠正，甘心乐意的放下一切来跟随你。听我们这部分的祷告，奉主名求。主耶稣复活之后40天教训门徒，升天之前，耶稣对门徒说，在橄榄山上吧，耶稣对门徒说，你们耶稣复活之后40天和门徒同在。升天之前，耶稣对门徒说，你们也不要离开耶路撒冷。那耶稣要钉十字架之前，他们和耶稣朝夕相处。钉十字架的时候，他们都自然逃走了。复活之后，主耶稣一一把他找回来，一直和他们同在40天。但是主耶稣又要离开他们，离开他们，他们到哪去呢？平时都跟随耶稣。主耶稣对他们说：“你们也不要离开耶路撒冷，不要离开，要等一等。等什么呢？耶稣走了，你等什么呢？耶稣说：你们不要离开耶路撒冷，要等候父所应许的，等候天父所应许的。应许的什么呢？就是我从前对你说过的。我从前这是天父应许的，我从前对你说过。说什么呢？
啊，约翰是用水给你们施洗，但是不多几日怎么样呢？你们要受圣灵的洗。约翰是用水给你们施洗，但不多几日，你们要再次受洗，受的什么洗呢？不是水洗，受圣灵的洗。那约翰是用水给他们施洗，那圣灵是谁用圣灵给他们施洗啊？约翰，耶稣受约翰的洗的时候，约翰作见证说，这就是那用圣灵约翰遇到耶稣的时候说，这就是用圣灵给你们施洗的。受圣灵的洗不是圣灵给你们施洗，是主耶稣用圣灵给你们施洗。那么耶稣一直到钉十字架没有用圣灵给人施洗，耶稣复活之后也没有用圣灵给人施洗。耶稣要离开门徒了，耶稣说你们要等着，说不多几日你们要受圣灵的洗。谁给他们施洗？主耶稣给他们施洗。主耶稣在哪里给他们施洗？耶稣再回来不是施洗吗？不是，耶稣升到天上之后不多几日，耶稣升天之后不多几日，主耶稣升天之后坐在天父右边之后，要用圣灵给他们施洗。怎么耶稣升天之后坐在天父右边给他们施洗呢？耶稣给他们施洗是什么呀？降下圣灵来，降下圣灵降到哪里？降到他们身上，身体。圣灵降临，主耶稣说圣灵降临，主耶稣要谁给他们施洗？主耶稣升天了，圣灵也是从天上降下来，圣灵降临哪里？降临在你们身上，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然怎么样？得了能力，得了能力怎么样？传福音。从耶路撒冷开始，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圣灵降临使他们得了能力，怎么为耶稣作见证，一直到世界各地，从一个城传到一个城，另一个城，从一个村传到另一个村，从一个民族传到另一个，从一个邦国传到另一个邦国，一直到地极。先是从耶路撒冷开始，不讲在耶路撒冷，在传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出的见证。门徒耶稣说完这话升天了，门徒一看你说正说着话，就在他们中间，正在他们中间说着话，这个人升天了，他们不看吗？叫谁也得看。那看有一顿光明云才把他夹走了，光明云才夹走了，升天了，那将来怎么样？是不是一会儿再回来？是升天了不见了，就是不见了，还是一会儿再回来？是怎么回事？他一直升天，一直看，这也不是事儿。这时候有天使向他显现，说家里的人呢，你们为什么站着望天？这一话是不是多余的？他能不知道他为什么站着望天？因为耶稣从他们中间升天了。说天使说为什么站着望天呢？那为什么站着望天？就是不知道
不知道怎么样，下面接下来会怎么样？说你们看到离开你们升上去这位耶稣，他怎样升上去啊？也必怎样降下来。耶稣升天的时候啊，那天使指示他们，这离开你们上升的耶稣，他怎样升上去，要怎样降下来。耶稣升天之前，门徒也问耶稣说：“主啊，你复兴以色列就在这时候吗？”耶稣复活了。耶稣升天之前，耶稣钉十字架之前，他们希望耶稣做王，推翻罗马政府，建立地上的天国啊，地上的天国，地上的弥赛亚国度。但是没想到这一位犹太人的王被钉到十字架上，他没有推翻罗马政府啊，他们心灰意冷，他们的希望破灭了。他说耶稣复活了，他们又有希望了。有希望什么呢？还是纠结这件事，你复兴以色列就在这时候。他是希望这个以色列复兴啊，弥赛亚要做王，主耶稣要做王，主耶稣没有否定犹太的以色列的复兴。主耶稣说，父凭着自己的权柄说定的时候，定的日期，不是你们可以知道的。主什么时候再来？天国什么时候在地上降临到地上？那是父凭着自己的权柄所定的时候，定的日期，什么时候不是你可以知道的。为什么呢？这是为了历代圣徒的益处。什么益处呢？叫每一个时代都怀着盼望，主必快来的盼望，天天警醒预备。主必快来，这是神的，主耶稣神就这么说的。但是对于每一个时代的人来说，到他离世，耶稣还没有来。主必快来，对他来说，好像这句话快来不快来，他这一生啊遇不到这件事情，并没有什么特别意义。因为去世之后还要到主那去，主必快来，你这一生碰不上这个事，这不是没有意义吗？但是告诉你，主必快来，他也每一个时代人都知道，保罗也知道。啊，保罗也讲到他显的说明他显的荣耀的啊，他知道他这一生啊，并不是说耶稣快来，他这还没去世，耶稣就来了。最后他说我历史归啊，我历史受到了啊，等等。但是历史里的知道，一方面知道主必快来，对于整个教会来说，主必快来；对于每一个人来说，你在世的日子不长。什么是论从两个方面？第一个方面，从教会来说，主必快来。从个人的角度来说呢，你要预备见主，因为你在世的日子很短。这两个方面，他们等啊。耶稣说：“你们等啊，不多几日。”耶稣主什么时候复兴的时候是以色列？说那时候日期不是你们可以知道的，什
时候日期不是你们可以知道的，但是那一天肯定要来的。主耶稣说不多几日你要受圣灵的洗，这也没有说哪一天，也没说等几天，什么也只好等了。怎么等呢？坐着等吗？祷告。他们在一起不敢离开。主说要等父说应许的那里在耶路撒冷的，你们不要离开耶路撒冷，要在耶路撒冷的。坐着等吗？他们祷告。怎么祷告？同心合意的祷告。你要知道圣灵什么时候降下来的？他们同心合意祷告的时候，圣灵降下来了。祷告了几天？10天。主要是不知道10天吗？主要是肯定知道。为什么不直接告诉他10天？告诉他10天，他们家里的人又来到耶路撒冷了，说还有好几天的去逛街的了，去逛商店的了。这样他们也不敢去。他一出去逛商店，耶稣忽然来了。那个松上街是在济南，那时候来到济南是来的南关，是在哪个教会上讲道？是在三里庄吗？忘了。那个林清，我叫他连成书，也是讲听的。连成身子是个哑巴。那听说松上街来了，在济南讲道，那特意的带着他的妻子来听松上街讲道。他不是来听他讲道，因为松上街他有医病赶鬼的恩赐，能力有医病赶鬼呀结果讲道中间休息了。他夫妻2个轻易不到济南来去逛街的了。那松上街他能休息多长时间？他休息这个时间，他为病人祷告。病人祷告，那天是6个哑巴好了5个，就是他自己没好，为什么呢？耽误了逛街的。回来人祷告完了，他这么忙，那么你。这不一直我认识他，一直到老也没好了。说到第10天，忽然圣灵降下来了，好像一阵大风吹过，有舌头里的火焰分开落在他们头上，他们就都被圣灵充满。说起别国的话来，为什么说起别国话呢？因为圣灵降在他身上，直到地极做主的见证。所以那一个说起别国的话来，那就是象征着神要把圣灵降在他的身上，要得着能力，直到地极做主的见证。这第一点。第二点呢，那天因为是五旬节，在天下各国的犹太人，那些虔诚的犹太人都回来过节。那天他们耶路撒冷周边的人听见有声音，他们就很稀奇，因为这样的声音他没听过。如果听过经常听到的声音，他不稀奇。这声音就使他们都出来看怎么回事。结果顺着声音来到这个地方，看到这些家里的人，因为他们是从各国来的，他们竟然用他本地方言对他们述说神的恩典、神的大能。他们又稀奇，说这些人都不是家里的人吗？怎么用我们从小长大的我们地方方言来说话？这人是不是醉酒了？
彼得站起来，彼得和11个使徒站起来说：“你们想这些人是对了，实际不是对了，因为现在时候刚到4处，那时候那个时候的酒都是低度酒啊，葡萄酒、低度酒，9点来钟，这个刚到4处9点来钟，那不是，那不是喝酒的时候，不可能那时候醉酒，他不可能半夜起来喝酒。”啊，用什么讲到4处？他说这什么呢？这就是先知约书说的话，在末后的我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你们儿女要说一样，老年人要多运，少年人要看异象，有血有火有烟雾，月亮变为血，日头变为黑暗，月亮变为血，有血有火有烟，说到那时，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我的仆人和使女。到那时候，浇灌凡有血气的。下面说，到那时候怎么样？到那时候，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求告主名是什么意思呢？谁想得救啊？说一声就行。以色列人他一直靠律法称义，靠律法得救，靠行为和罪搏斗。那些律法的范围律节那些律法的那些教条，那成了一种重担他们被这律法的重担，他们得不到安息，他们靠律法称义，靠律法得救。人没有能力受律法，靠律法得救。现在得救很容易，谁想得救啊？说一声我想得救，求告主名，主我也要就行了。就是说，现在谁想得救，只要点点头就行，知道说一声去，求告主名，或者喊一声我也要，就得救。说他的灵要浇灌凡有血气的，到那时候只要谁想得救，只要说一声就行。圣灵降临要得着能力，知道第几做主的见证，要传出的好消息。什么好消息啊？谁信谁得救，信则有永生，不信则得不到永生。上帝真都传在他身上。有能力啊，什么能力啊？复活的圣灵，复活的灵啊，基督复活的灵，战胜了死权的灵。那是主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的灵，主咱们信的。这个世界，这个黑暗罪恶的权势需要复活的灵，圣灵大能。就这么简单的事，人有刚硬不信。你只要信有得救，他就不信。被罪恶捆绑，被恶蒙蔽，黑暗全是蒙蔽。你只要求告之名就被得救，他就不信。那现在需要什么呢？你说不依靠圣灵，我就拼命的传福音。你传福音没有圣灵的工作，这圣灵降你们身上，你们得有属灵的能力才行，得有圣灵，得有复活的能力，得有复活的大能。知道第几做主的见证。再一点，圣灵是谁？讲圣灵是谁呢？得讲三位一体。三位一体那是讲神的自己。我给大家讲过，宇宙当中除了受造物是造物之主。那么造物之主的属于信仰属于信仰。前一天我在微信还写了几句话，圣经当中有没有绝对的真理？我告诉弟兄姊妹，
人都说世界上没有什么绝对的东西，你不能绝对了，你绝对了有极端。这个人太极端，这个极端就是这个极端什么呢？极端就是不绝对的东西非要说成绝对的。世界上没有绝对的事儿，这样呢，那么离开信仰的神学，也就否定了绝对的真理。我们从春节就开始讲，根基就讲到，信仰是根基，神学是讲道。偏离了根基，我告诉你，世界上没有绝对的事，但是在神那里上帝是绝对的。他的爱，他的圣洁，他的公义，你别马虎。他的对罪的愤怒，他的审判，他的公义，他的真理，他的自己，全都是绝对的。不绝对，你怎么给你信心？含含糊糊的，你怎么给你信心？马马虎虎的能给你坚定的信心，你坚定的信心，它不放在一个绝对可靠、绝对不变、绝对完美、绝对没有错误。属于信仰的全都是绝对，纯正的信仰，纯信仰都是绝对的。那么你今天神学，你把圣经真理都讲的没有绝对的，讲圣经讲神的话可以各抒己见，互相尊重，但非原则的事情那是一回事，但是那不是传福音。那今天你讲的这个真理，能两种不同的解释吗？两种相反的解释吗？哎呀，这别争了，这刚说几件嘛。那么你说你把它，你说你把你讲的东西来绝对了，你绝对了就是你对别人都错吗？这又是问题。你今天，那么你讲神的话，你讲的不是绝对的，你怎么让人放心的信？那么你讲的是绝对的，是讲的绝对不是？你讲那个对象是绝对，你传那个对象是绝对的，不是你讲的是绝对的。我们讲的是对那个人的认识，我讲的是对那个人的认识。那你想那个人是你讲的对是错？我讲那个人的认识，你说对是错？我怎么认识的怎么讲？我确实认识他，我确实是得到他了，我确实是天天和他打交道。那我得你讲他，我讲我对他的认识，我本着圣经讲耶稣，耶稣我不是从圣经那个字句上自己瞎琢磨的，而是圣经耶稣所验证，耶稣又活在我心里，耶稣我是我最好的朋友，是和主打交道，是这样。所以信仰属于信仰的东西都是绝对的，绝对的东西，绝对的你就相信，别问为什么。所以我们信的对象三位一体，三位一体的，你讲怎么三位一体？那么圣经上说的是三位一体，圣经上讲三位一体，有相信的三位一体就行了。你讲怎么讲？这不是人能讲的。说预定你解释怎么预定了？怎么预定？属于神的奥秘，你怎么那是
那个就别讨论了，就是信的啊，那是属于信仰，属于永恒的、属于神的事情啊，那是属于信仰。讨论开了不成一种文化吗？啊，你把那各抒己见，把它变成自己的一些观点、自己的一些思想的产物，不成一种文化了吗？信仰是属于那永恒，那是上帝，那是属于信仰。那么你如果离开信仰，你这个神学就变成一种文化了。那么你反对神学、反对教育，那绝对不是反对神学、反对教育。你神学和教育，你是来见证信仰的，是服侍大家的，是见证信仰的。你不能离开信仰不讲信仰了，你去离开信仰去，把你下琢磨的东西来代替信仰，甚至把你下琢磨的东西怀疑信仰否定绝对的真理，这个不行，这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好了，我们讲上帝是三位一体的，圣经还没说神是三位一体，没有这个词儿，但是圣经讲神，你总结起来，它就是三位一体。三位一体是什么概念呢？你讲圣灵是谁，就得讲三位一体。那么第一点，上帝是独一的，上帝是独一的。那独一的呢？那么圣父是神，圣子是神，圣灵是神。是三个位格，但是他这三个位格，他仍然是独一的上帝。这个独一，他三位怎么会叫三位都是上帝，怎么会独一呢？位是位格，位格什么意思呢？位格的意思就是三个要素吧。你说4个要素也行，3个要素就有理性，有感情，有情感，有意志。这我们经常说的，不再展开说。如果4个呢，有自我意识，三个意识的中心吧。什么叫自我意识？我知道我是我不是你，也不是他。你呢也知道你是你，不是我，也不是他。他呢也知道他不是你，也不是我，是他。只要3个意识的中心，每一个都是自我，都是一个自我。只要自我意识，我呢，我有我的想法，我有我的情感，我有我的意志，这叫位格。3个位格。那么它又是独一的神，什么的一个本体，一个本质，它的本质是一个的。3个位格是一个本质，一个本体。讲3个位格，圣父是真的，圣子是真的，圣灵是真的，不是3个真的，是一个真的。圣父是圣家，圣子是圣家，圣灵是圣家。它一个圣家，不是3个圣家，圣家都是一样，它本质是一样的，本质是一个。这是奥秘。讲到上帝，你想用理性，我们这个头脑，我们这个受造的头脑根本不可能领悟那个无限的上帝。那么圣经上这么启示了，我们这么信，那你非得把它变成一种，你非得把它讲，你今天讲不了。这样东西不是哪一个人，这个人觉得你去讲这是圣经这么说就信。上帝是独一的，上帝是独一的人，耶和华是神独一的神，
这个独一是合一的独一，不是单一的独一。合一独一，既然是独一的，又分圣父、圣子、圣灵，它肯定是同尊、同荣、同生、同永恒，绝对的同等，因为它是独一的嘛。独一的，它又分为三个位格，这三个位格，它既然是独一的神，分为三个位格，同一个本体，同一个本质，它当然是绝对同等。那么既然是独一的，它又分为三个位格，那怎么叫又分圣父、圣子、圣灵呢？圣子是圣父所生，圣灵呢是从圣父、圣子出来的圣灵，拆墙出来的。这怎么讲呢？这是为了启示给你，这是为了启示而讲的。那么上帝如果没有人类，他不需要启示。那有人类了，神希望人认识神，神就把他自己来启示。启示你怎么启示呢？就说圣子是由父所生。为什么叫为父所生？因为他道成肉身。这个人是谁呀？这个人永上帝的儿子。你也是人，我也是人。这个人是永生上帝的儿子。为什么？他是从父所生。那为父所生是什么呢？到底怎么为父所生啊？你说基督降生的时候从圣灵生的，这当然是为父所生，从神生的。那么主耶稣从死里复活，是神生他从死里复活。你说的儿子我今日生的，他从死里复活，这也是为父所生。那么耶稣没有道成肉身之前，他是不是圣子吗？他是不是圣子？他就是圣子。从什么时候生子？从永远有圣子。永远圣子，他从时间所生，他永远他没那时候。我告诉你，神什么时候预定他道成肉身？从永远认识，从什么时候预定他道成肉身？他什么时候生他？从他预定的，他就是神所生的。那个什么时候预定的？从没有开头的开头，从没有开始的无始之始，他就是生子。无始之始，他就已经为父所生。怎么生的？从神的预定里为上生。好了，我们说到这为止。从实验当中，他从生命怀孕，这是具体道成肉身，这是为父所生。他从死里复活，神说从这复活，那是神宣告我今日生的。好了，今天为什么说圣子他是神的独生爱子为父所生？因为神要差遣他道成肉身拯救罪人，使他做我们的生命，我们做他的，他要我们舍命流血，我们奉献自己的身体做他的身体，这样呢要领许多的儿子进荣耀一起。我们今天神儿子领主到我们心里，我们今天他做我们的生命，我们做他的肢体，我们就是他的身体，我们也成为神的儿女，和他一同承受万有为己。这样呢，万物都是为他而造的，为他的儿子造的，也是借着他造的。那么他本来是上帝，万物为他造什么意思呢？因为他道成肉身。如果没有人类，基督承受万有没有意义，因为他本来是万物之主。基督承受万有，是因为他有了身体，这个身体是你我，这一切都是为了你，为了我。那圣灵呢？圣灵就不说是为父所生，是从父出来的，是圣子差遣的。因为他本来圣父、圣子、圣灵，他是独一的神，三位一个。今天神给我们两个
神给我们的恩赐，人都追求受到之物，神要给我们的什么呢？第一，当你多少的罪中的时候，神第一个，你不要爱世界和世界的。神今天要你追求的是其他，神要给你的是他的自己。他的自己，神是把三位第二位来赐给你。为什么呢？神爱世人，世人都背弃了他了，都在体贴肉体，都在爱世界，都在随从罪，都在放纵肉体私欲。但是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自己三位的第二位，他独生子，他的另一个自己赐给他。谁接受？你得着的，你追求的受到之物，神要知道你得到的受到造物之主，比万有都大。用什么方式给你？为你舍命流血。这些接受都是爱子的，神把他独生子来赐给，是赐给全世界所有的人。你接受不接受是另一回事，但是神那是神给你的礼物，你要不要那是你的问题。那么现在这些，你今天有接受的有不接受的，接受了的，神要再进一步的给你另一件礼物恩典，什么呢？神又把三位的第三位来赐给你，什么呢？神的灵，圣灵啊。为什么赐给圣灵？因为第一个，你现在成了主的身体了，主的身体得有灵魂啊。那么基督的身，你的肉体，你有你的灵魂。那么基督的身体不是讲的有基督的灵啊？因为你是基督的身体，所以你必须有基督的灵。那么你既然是基督的身体，神又把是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的灵赐给我，使我们得到一个新生命。什么是复活的生命？好，这样神赐基督是赐给所有的人，神赐圣灵呢是赐给他的教会的，他的身体，教会是他的身体。上帝的灵啊，现在我们成了因着耶稣基督，我们成为神的儿女，我们成为基督的神肢体，我们现在有基督的灵，和上帝合一，被上帝得到，就是说，今天主在你身上最大的愿望是，一方面，神说你不要追求其他，神要给你得着的是他的自己，神要得着的是你的自己。那么你和主的关系呢？神要得着你的自己，你要得着神的自己。是这么一种关系。现在神和你要的不是其他，神要你的心，神要你的人，神什么也不要，天地万物都是他的，给他什么？你给他钱，宇宙万有都是他的，神最想要得着是你的自己，得着你的自己，他怎么得着呢？不是抢，不是夺，不是勉强，而是你甘心把自己献上。神为了爱你，把他独生爱子赐给你，思想圣灵的引导，你爱主悔改。那么你为了爱主，也甘心把自己，保罗说我有神的慈悲，神对你的爱，那些怜悯劝你们，请求你们将身体相当的活。圣灵的引导，就是引导的你，让你体贴主的心，让你爱主，让你奉献。神的目的，说的目的是得着你自己。
神的目的得着你自己，神的目的让你得着神的自己，你得着神的自己，就得着了神的一切。他是万物的源头，你有了他，万物全是你。保罗在哥林多前说，你不要拿，无论是谁都不要拿人夸口，因为万物全是你们。回保罗，回亚波罗，回世界，回生，回死，全是你们的，并且你们是属于基督的，基督是属于神的。你要知道神和你的关系什么关系。第三点，那么主圣灵降临，这也不是说来就来，圣上有预言啊，圣上有预言，就像主耶稣到世上来有预言一样啊。以赛亚书32章15节，等到圣灵从上降下，为旷野变为肥田，肥田看如树林。以赛亚书59章11节，耶和华对时常引导你在干旱之地使你心满意足，骨头强壮，你必须像浇灌的样子，又像水流不绝的泉源。以赛亚书43章19至20节，我必在旷野开道路，在沙漠开江河，野地的走兽必尊重我，野狗和鸵鸟也必如此，因我使旷野有水，使沙漠有河，好赐我的百姓，我的选民喝。啊，撒迦利亚书12章10节说，以后我要将我必将使人叫人恳求人，叫我大卫家和耶路撒冷居民，他必仰望我，就是他们所长的，比我悲哀，如丧独生子，等等等等。约翰也为耶稣在案，这就是用圣灵给你们实习的。所以圣灵是神所应许的，五旬节那一天应验来到了，主应许的圣灵来到。那第4点呢，我们讲圣灵的工作。圣灵工作，圣灵有2个方面吧，一个是主在我们心的，一个是讲到我们身上。主在心的和讲在身上是2个概念。怎么2个概念呢？主耶稣复活之后，向门徒吹了一口气，说你们受圣灵，开他们的心窍，使他们明白圣经。耶稣说，我要求父就另外差一部分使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要住在你们里面。保罗说，这圣灵是我们得基，你们既然天真的道，什么道？就是得救的福音，是你得救的福音。听了之后，你们也接受了基督。当你接受的同时，神就赐给你们圣灵做印记。当你接受耶稣的同时，神就赐给你圣灵做印记。这个印记到什么？只等到上帝之名背书。这圣灵是得基业的凭据，只等上帝背书。就是说，自从你只要接受了耶稣，神就把圣灵赐给你，不是一会儿离开一会儿同在，而是永远和你同在。知道什么？你知道你建筑的日子。自从你信了耶稣，既然信他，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当你一信耶稣的时候，即刻就受了圣灵。这个圣灵是得救的得基业的凭据，只等到上帝之名背书。从你一接受耶稣的时候，圣灵已经住到你心了。你接受耶稣你的生命了，你是主的身体了。那么今天你要从死里活得了新生灵了。
这个心不是一会儿灭亡一会儿得永生的啊！你软弱也好，刚强也好，你听神的话不听神的话也好，你不听神的话，生灵担忧，但是神不会离开，他不会丢弃，他会引导你悔改，直到见着面的日子。这是住在里面，住在里面是吹了一口气，但是讲在身上，你是好像有人大风吹过他们屋子，风和气原文都是灵。那么住在里面是主要是吹了一口气。我们看到圣经讲到神3次说到神口中的气。第一，神造亚当夏娃，神造人类的时候像从他鼻孔里吹气，他又成了有人的活灵。第二次吹气，主要从向门徒吹了口气，说你们受圣灵。第三次口中的气，就是第几度的，主要是要用口中的气灭绝的。口中灭绝的可能是把气儿收回来，我这么想啊。我们看到当初人类被造，神吹了一口气，说你们就成了有灵的活人。我们今天一个得救的人，神主要吹了一口气，说你们受圣灵。这吹了一口气，圣灵代表了新生命，是住在心里。讲在身上呢，五旬节那一天讲在身上，圣灵降临在你身上得了能力，是传福音。好，这样呢，两个方面，住在心里是关系到生命，关系到生活，关系到生命成熟。生灵住在你心里，关系到你体贴生灵不体贴肉体，靠着生灵支持神的恶行。生灵和情这样彼此相敌的，是你不能做愿意做的事，都十字架道路。那讲在身上呢，关系到传福音，关系到能力，关系到属灵的恩赐，关系到有能力为主做见证，关系到为主做工，一个是向外的，一个是向内的。讲在身上关系的有能力传福音，有恩赐啊。保罗那个彼得一次讲到多少人悔改，圣灵做工。我们聚会的时候，圣灵做工，圣灵在我们中间运行，讲在身上。你平时呢，我得听神的话，不听神的话，神不喜欢，那是住在心里。你来到聚会的地方，哎呀，今天圣灵这么做工，那是在我们中间运行，那是我们身上，我们就感觉到了，我们这聚会，我们的直接的都感觉到圣灵同在那种啊。还有这个讲在身上，它不是永恒不一直不变的，这个风是一阵一阵的，这个气是你平时就这么呼吸啊，也不能一阵呼吸的大一会儿呼吸的小，那可能跑步可能是你剧烈的运动可能是呼吸的比较剧烈一些，你就是一直是这样呼吸。生灵住在心里那一口气，那是得到生命，那就是要顺服生灵，这是一种生活，这是一种恒常不变的，直到你见着面的日子。但是好像一阵大风，那又是风随着意思吹，那又是那么他从哪里往哪里去不知道。今天生灵特别做工，我们也没意想到，这个好像你人也没有规律，也可能今天主用这个人，明天主用那个人，没有的。哎呀，这个人神很用他，那他一讲到生灵肯定做工，可是平时他讲到往往的生灵做工，哎，这一次神不用他，可能那一个看着人都没不大在意的，哎，他站起来大生灵大做工，是这个好像风一样啊，是这两方面的工作。那我们再讲呢，有几个词我们要注意一下：生灵的喜、生灵的重生、生灵的浇灌，还生灵的充满，还有好多的词我们今天不解释。是这些话，你不能混为一谈。生灵的喜和生灵的重生和生灵充满不能混为一谈。
这一些呢，我们今天不能一一的细讲。圣灵的血是属于整个教会的。五旬节那天是圣灵的血，圣灵的血关系了呢，我们无论是犹太人、希腊人、是什么人，都从一位圣灵受洗成了一个身体。受洗的圣灵的血是代表着教会诞生，五旬节那天叫圣灵的血。平时圣灵充满、圣灵造物，你不能叫圣灵的血。也有说圣灵的血的，他说的不准确。圣灵的血是一血嘛，圣灵的血是关系到无论你是什么人，都从一位圣灵受洗成了一个身体，这关系到教会诞生。成了是过去式的，已经成就了，一次成就永远成就的一件事情。那么你说五旬节我又没在那里，我怎么被联络教会上？从你这个重生是个人经验，圣灵的血呢是教会的经历，教会诞生的一个经历。那么你个人的经历，个人教会是个人经历重生。当你什么时候体验福音，神的道生了你，福音生了你，你接受了耶稣基督，你重生了。重生你是主的身体了，那个身体早有在，什么时候在的？那就是五旬节一天，圣灵降临了，都从圣灵受洗。耶稣升天之前不多几日因为受圣灵的洗，说明那个圣灵的洗是很具体的一个事情，不多几日要受圣灵的洗。那么过后呢，你们都从一位圣灵受洗成了一个身体，那个事过去了。耶稣说的时候那个事还没来，保罗说那个事过去了，你们已经从一位圣灵受洗成了一个身体。怎么从你自己来说是圣灵重生？那么这样呢？圣灵浇灌是那一天圣灵浇灌是，那么今天没讲圣灵充满。那么被圣灵充满怎么讲呢？耶稣在约翰福音上讲到，人若渴了，怎么样可以到我这来喝。渴是一种生命最基本的需要。有一句话是从过去流传下来，叫耶稣什么呢？经外言行录。经外言行录什么意思呢？圣经没记载的耶稣说的话，从古时流传下来的。当然真的假的，是不是准确不准确都无从考察了。叫经外言行录，就是说圣经没提到，圣经没记载，但是就是从古时候流传下来耶稣说的。有一句话说，耶稣说：“贪财是如饮海水，越饮越口渴，直到渴死。”这个贪恋世界就像喝海水一样，海水咸的，越喝越口渴，直到渴。渴了之后喝盐水，喝海水。耶稣说：“人若渴了怎么样？可以到我这里来。”耶稣说喝了，我说喝了这个世界的水，喝了还要渴；喝了我说死的水永远不渴。人若渴了，可以到我这来喝。说信我的，怎么叫喝水？信我的人就如井啊，信就是喝水，到耶稣这来渴，要喝。撒玛利亚的妇人，她肉体渴，这么远来打水；她灵里渴。她用犯罪的方法来解渴，5个丈夫，但是这些丈夫都不是她的，不解渴，而且她心里很不安。她满脑的是宗教，有谁在哪聚会好啊？有谁你们犹太人啊、撒玛利亚人啊，谁对谁错，争论那些神学的那些起义，那些观点。耶稣越看那些东西，耶稣我们不谈那些东西。
真正拜佛的，神又要你的心灵和诚实。那些外面的知识，神又要你的心灵和诚实，神又要你个人让实实在在的爱主，这多简单。说那些东西争来争来去，都离开正道去讨论那些东西，争来争去争得面红耳赤，结果都争外头去了。耶稣说，他说请你给我水喝，他你要知道这个喝你要水喝的水，我告诉他喝了这些水的还要你这个井里的水还要再渴，喝了我所赐的水永远不渴。那妇人说，那给我也你也给我这个水喝的，喝了不渴的水好。耶稣说，把你丈夫了，那把那嘴里了和你一块犯罪的都叫他来喝。他没丈夫，和你5个丈夫都叫他来。他被人瞧不起，犯罪的丈夫，犯罪那些，他回去了，把撒玛利亚人，哎呦，这个人是不是基督啊？你们把我的这个嘴了都说出来了。这个人这是，他一开始说你是个先知，后来他说他是基督。你看，一开始他说是个犹太人，你个犹太人怎么和我要水喝？后来我看出你个先知，后来他说这个人那不就是基督吗？把为主作见的。这个人，耶稣说，信我的人就如经上所记，要从他腹中流出活水的样喝来。今天渴了到主那里喝这信耶稣，这是领受圣灵，这要领受圣灵，流出活水的江河来，要充满圣灵。充满圣灵不是为了满足自己，而是为了责任，为这个时代的责任，为了别人。你心里不是想着自己，而是想着这个时代去。人们渴了到我这里喝，这要领受圣灵，这要信耶稣和领受圣灵同时的。你如果在世界上真的很苦很累，得不到安息啊，劳苦担重担人渴到我这，我就使你得安息。如果你渴了的话，你觉得世界都是酒，渴了到我这来喝，只要信耶稣，只要领受圣灵，信我的人若经上说的，要从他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你想想，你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滔滔江河浇灌这个时代，浇灌这个世界。下面说这样说，这是主耶稣指着信他人将要受圣灵说的。再一点，圣灵充满，有人求圣灵充满，圣灵充满不是求的，圣灵充满是给一个命令。主要圣灵充满，我求你充满，我是那里没说你求圣灵充满，说你要被圣灵充满。为什么？这是你的责任，这是主给你的命令。那么你今天怎么圣灵充满呢？说你不要追求，追求是寻求罪的满足，世界的满足。那要被圣灵充满，属灵的满足。一个追求最终之乐，一个追求属灵的满足。不要追求，那要被圣灵充满。要被圣灵充满是个命令这个词，你要被圣灵充满。被圣灵充满是什么意思呢？你里头有丰富的生命，里头有丰富的生命，你生命只要丰富了，你自然有能力。你要圣灵，一个是住到心里，一个是讲到身上。住在心里是关系到你的灵命丰富、灵命成长、灵命壮旺。你越体贴圣灵，越让基督当家。你还用着求能力了吗？你生命健康了，自然有能力。你病病殃殃的什么能力啊？你灵的疾病有能力吗？你光体贴肉体有能力吗？你爱神有能力吗？今天什么叫圣灵充满？圣灵充满是让基督在里头当家，不顺服肉体，顺服圣灵。我再告诉弟兄们，什么叫圣灵充满？
那么你要知道你是个人呀，你个人呢，你是有思想、有感情、有意志的。今天生命是有思想、有感情、有意志的。那么你里头有老我，有基督，你到底怎么才要被基督、被生命充满？你的舍己，你的切老我，你这一个器皿，你充满老我，你怎么生命充满？你倒空自己，怎么倒空呢？第一个，神有神的想法，你有你的想法，你坚持你的想法，你怎么以主的想法的想法？你有你的意愿，神有神的意愿，你不顺服，怎么让神充满？你的思想要让生命充满，你的情感要生命充满，你不放弃那些邪性私欲，怎么生命充满？你的意志你不顺服，怎么生命充满？你整个的人就是就是理性、感情、意志不一致的。你今天你生命只要生命怎么才能健康？要契约自己，基督和生命它是合一的，让基督充满就等于让生命充满。但你说生命充满不是得着能力吗？我告诉你，你生命只要强壮了，自然就有能力。你有美好的灵性，自然有属天的属灵的能力。好了，今天圣灵住到你心里，有没有占据你的心里有没有单单的专心的爱神，让他救赎你？今天你成为被主得到的人，你成了一个被神使用的人。那么你神荣耀的丰富，使你就是你今天爱神啊。我们刚才读的圣经，这个我读新一本新一本这个以弗所书3章，从16节开始读吧。求他按他荣耀的丰盛，借着他的灵，用大能使你内在的人刚强起来。和合本上新力量，这里说用他的大能使你里头的人刚强起来。求他按着他荣耀的丰盛，借着他的圣灵，用圣灵大能使你们里头的人刚强起来，使基督借着你们的心住在你们心里。基督怎么住到你心里？借着你的心，心就是接受，使你们既然在爱中扎根建造，扎根建基，这就是神根建造，这就是神充满，能和众生都一同领悟基督的爱是多么长远高深，并且他的爱是高于人所能理解的。神被充满，得着神一切的丰盛，叫神一切所充满的充满了你。说教会是他的身体，是被他充满万主所充满的。主要都说从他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活水代表生灵，活水代表生灵流出江河来，不要充满，这叫什么呢？那么这是什么呢？是这神一切所充满的生灵呢，就是神一切荣耀的丰盛。生灵充满，那就是叫神所充满的充满了你们，要充满生命。今天生灵充满是神的命令，这个命令怎么生灵充满？你要亲近神呀，你要爱主，要思想主的爱，要顺从圣灵你要被神感动要和主亲近，要和主有密切的关系。你不祷告怎么生灵充满？你不祷告你怎么和神进火？朋友轻易不见面也生灵了。那么你和主，你说没话说，我告诉你，
那个亲人他不得说话，他在一块不说话，他里头有满足。那一个真正里头的默契，他不是说什么话，你亲人他不是嘴上非得说什么话的问题。你看两个人气叉叉，那好像是，哎呀，你看他两个好的，你看人家都在一说话，他俩上一边去是悄悄话的，那也不一定是知交。知交不，你看我看你就是里头是一个的，里头默契。你都顺便说，你们了亲一神，神有必亲一你们。亲一神是你的主动的行为，你亲一神，你进他。你里头装着其他，你亲一神，你才是装着神呀，让神的流占据你内心。那常时主为你使我真心，求你来占据我的心，那是被神充满。你整个的人和主融合为一啊。那么今天你的心思感情意志里面，你要亲神，要祷告思想神，祷告要和主。有这你和主关系好了，你和主密切，你祷告也好了，你和主也密切，你灵性也丰盛，你站起来说话，弟兄姊妹受感动，为什么就有能力？有属灵能力你和主关系好了，你没能力吗？你说你祷告和主关系好，你和人交通，你肯定别人觉得你说话带着生命高油。觉得你说实话有神的能力，你今天爱主，要被神充满，要被神充满。说教会是主的身体，是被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说盼我们的教会成一个被每一个神，你要知道不得了。上的是灵，基督复活的灵。我们看到圣父、圣子、圣灵是三位一体的。神赐你的基督，要让你和基督成为一体；神赐圣灵的，让你和神成为一灵。这是被主得到。今天神的心目是让你得着神，得着他的自己，得着他的独生儿子。希望你充满圣灵，和主你有美好的灵性，和主有美好的关系。你得着主，就得着一切，万有全是他们的。圣经说万有全是你们的。在最后一点，我给大家说。那么灵恩会他求生充满，好像他求生充满，他好像他不知道求生充满是什么意思。他求生充满可能是说方言，他认为说方言是生充满。我告诉你，你要知道圣灵是谁，圣灵是上帝，圣灵是上帝的灵，他是有思想、有感、有意志的。圣灵是主的自己，你被圣充满，被上帝充满，被上帝，你是让圣灵有思想、有感、有意志。今天他是有一个的，你也是有一个的，你也有思想、感、意志。今天你的思想、你的情感、意志都被主得到，和主一致起来，爱主说爱，恨主说恨。合主一个心，合主成一灵。你七个肉体顺从圣灵，你是个属肉体和属圣灵的。我们看到圣经上顺从圣灵，那个罗马书第8章那个灵顺从圣灵原文那个圣是加上的，就是说。那个领导的是你的灵，我的就是我们人的灵的，神的灵的，圣经上没写，就一个字儿。圣灵是住在你的灵里，只要住在你的灵里，不分你我。
你体验圣灵了，就是体现这属灵的生命。你为了你属灵的生命了，就是体验圣灵。你和主成为一灵，主是的灵，信主是和主成为一灵。当然，你的灵是你的灵，主的灵是主的灵，主的灵住在你心里，成为一灵。你说是一个不是一个，说不是一个，它是一个，是一个呢，你的灵就是你的灵，主的。你说三位一体是这样。你说圣父、圣子、圣灵，它是一体，那有分别，它有分别。今天圣灵住在你灵里，神的灵住在你的心里，就是住在你灵里。你不属肉体，乃属圣灵。今天你怎么生充满？你体贴圣灵，你体贴灵性，你顺服圣灵，你体贴是用感情的，这个体贴和顺从是行动，体贴是内心。这个体贴是你想着谁体贴谁，体贴是把心来放上。随从是行动，体贴是内心。体贴呢是和主有一种亲密的关系，一个密切的关系，和种爱的关系。在爱里一同明白神的爱是何等长高深，是在主的爱里合主合一。我爱主，主爱我，要爱主，为了爱主愿意被十字架跟随主，为了爱主奉献一切跟随主，合主成一灵。这是个被圣灵充满的。你灵里是满有圣灵，然后你是个被主使用的人，神借着你流出活水的江河来，使别人从你身上得着从神来的浇灌。亲爱的弟兄姐妹，教会主的身体，教会灵是基督的灵，圣刚才我还要补充一点，说圣灵是谁？初期教会，我还是说到信仰和神。初期教会对圣灵大家虽然没有太多论述，但是都很简单。圣灵是上帝的灵，基督的灵。上帝是神，基督是神，基督的灵，上帝的灵，基督的灵，那当然是神了。是神了。后来4世纪之后，随着基督灵的争论，说基督是受造的，那基督灵呢，也成了受造的，又成了第一等的神。你看这个加上人的思想，把它变成这很简单的信仰。圣经还说圣灵是基督的灵，是上帝的灵就行了。就下面争论了多少世纪，出了好多异端，否定三位一体。说圣灵不过是神的能力，好像闪电一样看不见摸着是个能力。灵恩会把它变成一种恩赐，说方言反话，这是一种恩赐。他们追求圣灵充满，追求属灵恩赐，追求能行神迹奇事。我告诉你，属灵恩赐和圣灵自己是两回事。那么你被圣灵充满，那么你神怎么使用的，他就给你什么恩赐。而且给你恩赐不是为了让你荣耀自己，不是为了满足自己，而是为了服侍别人，服侍个时代，是为了传福音直到地极。好，今天分享到这里，愿神祝福到这里的话语。